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叮当。今天呢，我们带来的这个项目是一个最新的一个蓝海项目哈，叫做小绿书带货。这个项目呢，它基本上主要是靠文章去引爆流量，然后呢，他看到我们这个文章看得多了之后，我们的收益就会越来越多。这个是一个最新的一个蓝海项目哈。首先我们先看一下什么叫做小绿书带货呢？好，我们这个小绿书带货哈，它首先它是依靠的是在微信旗下，它现在呢是融合了订阅号和小红书的一个特点哈，也就是说我们只需要去写一个300字左右的文案，甚至你可以写个不到300字的文案，再加上照片，就可以去发布到我们的这个公众号上面，而且呢，你不用担心原创，你也可以进行一个2次创作，非常的灵活简单，适合每一个人。而且你熟练之后呢，你平均发布一篇文章的话，大概在5到10分钟左右，就非常的简单哈。首先呢，我们这个小绿书操作的话，我们是依靠在公众号上面。在浏览器上面搜索微信公众平台，登录公众号，在内容与互动里面，也就是我们这个照片里面哈，内容与互动点开我们的草稿箱，再点开新的创作图片与文字，这是其中的一个打开的方式之一哈。好，那这个时候就有人要问了，我没有微信公众号应该怎么办呢？好办哈，我已经写了一个文字的一个方式，以文字的方式发布在我的公众号上面了。你点开我的公众号，关注我的公众号，就可以看到如何去注册微信公众号这个文章了。你就按照那个文章的步骤去注册就可以了哈。好，这是我们的第一步。在微信公众号上面，我们就只需要发布图片、发布文字就可以了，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操作过程。然后我们要靠什么样收益呢？就是我们需要去挂我们的一个橱窗，就像是小红书一样。为什么它叫小绿书啊？它其实就相当于是一个小红书的一个翻版嘛。它就是在你的文章下面挂一个小橱窗，挂一个你卖的东西就可以了。我们先看一下项目收益哈。这个呢是我们的一个自己开的一个小店啊，所有的货都是我们自己发的。你可以看到哈，我们是在10月1号开始测试的这个项目。你可以看现在已经是这一款比较火爆哈，是已售123件。这个跳绳也是哈，已售53件，17件，我只截了这一张哈。目前呢，我们这个店铺里面是已经有100件以上的产品的，也就是说完全可以给你提供你的产品，而且我们能够做到及时的发货。这个呢也是非常重要的，你不能说你的文章爆了之后，对吧？你的物品2天3天没有发货，那肯定会影响一个用户的一个体验程度的。好，这个是我们的店铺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我们的数据哈。这个呢你可以看看是我们10月2号更新的一个数据，也就是他当时报了一篇文章啊。这是我们自营小店的一个数据啊。你可以看到啊，成交金额是1278，成交订单数是47件，点击人数是1663个人。这个数据依托于哪里呢？就是我们的这一篇文章是看过了10万加的人哈，也就是说你只要是说你发布的文章看到人数越来越多，那他去给你下这个单的可能性会比较多哈。就比如说我们现在在路边看到那些路边摊，他每天经过的那些人群，就相当于是在上面看我们文章的这些人，那谁停留下来去购买他的物品，就相当于是他点开我们下面的物品链接去购买，其实是一个道理的哈。
而且呢，我们的目标人群是整个微信群体，所以说我们这个群体还是非常大的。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是往期的一个数据啊，你可以看到10月6号，10月6号这个也是报了一单哈，这个是我们当时的一个学员报的，他是报了12单，你看12乘以18，因为佣金的话是18元嘛，就是216元，也就是说你发布一篇文章之后，你就等他报了之后，你就可以直接收益216元，非常的简单哈。然后这个是我们自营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小单品哈，一个小的一个招财的一个贴纸。可以看到哈，你看这个是10月7号的，也是有的啊。你看这个单值就比较高哈，这个直接是佣金，一单的话就直接是30块钱哈。好，基本上就是这些。还有这个啊，一般啊，你在前面看到的最高的上限也就是10万加，这个是我们后台的一个数据哈。你可以看到啊，当时这一个文章的话也是跑了一个60万加的一个数据哈。所以说你只要是说你的文章、你的图片比较吸引人，你的文章做得好，你的标题足够的吸引，那你这个文章爆的概率还是非常大的。那文章爆了之后，就意味着看的人就越来越多，那看的多的话，就意味着他购买你这个商品的概率就大，这就是我们的一个基本的一个底层逻辑哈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整体的一个项目介绍，接下来呢给你讲一下我们这个项目应该具体怎么样去做。